我的又是哪个啊？不都乱领钱！天亮，哎，这儿马上我们屋里要开展平行工作了。哎，你们保安队不要给我掉链子。好，你放心，这件事情包在我身上。安全绝对没得问题。安全，安全，安全。李老板，咋回事啊？你又遭家暴了？你才被家暴的！哼，我要投诉你们保安队，我居然在自家的小区被袭击了！哎呦，啊，这咋回事啊？我刚才在地下停车场停车，我刚好把车停完，那个拐角处突然窜出来一个人影，他瞬间就想给我一坨子，幸好我反应快，我就直接一坨子给他打起去，他也瞬间给了我一坨子啊！啊，还有这么嚣张的悍匪啊！哎，长啥子样子？看清楚没有？当时停车场太黑了，他又一下子窜出来的，我哪儿看得清嘛？但是我记得到哈，当时我那一坨子别别打得严严实实的，是给他留下了伤的。你们只要照这个去找，别别找得到。好，你放心，我们一定尽快把他揪出来。对啊，哎，不是你坐休息啊。哎呀，哎，怎么样？哥，我找到了。哥，你咋还打我呢？我咋个打你？啊，人家李老板在停车场被袭击了，你是主要负责巡逻停车场，这个你要负主要责任嘛啊！这是给你的教训，晓不晓得？哎，你给教训嘛，也用不着这么厉害，关键是要把这个凶手给我抓到起。对，哎，我咋看你有点眼熟嘞？李老板，这个他是保安，你是业主，每天在小区过上过去的，眼熟也很正常噻，是不是？哦，对，没得啥事，赶快去巡逻。哥，我忘了跟你说，那个消防通道又被别个占了。对的，这个事情我也想跟你们反映一下。这个事情啊，必须要逮现行。好，我们一定妥善处理这件事情。赶快去，把那个车主找到，把车挪开。哦，我都已经抓到现行了。你看，那现行人已经逮到了，这次只要逮到他了，我们一定好好教育他，以后让他不能再犯这种错。那，但是我还没来得及教育他，又被他跑了。都逮到了，咋个让他跑了呢？我刚要上前，结果手机就掉了。我弯腰去捡手机，这个时候啊，另外一个业主从车子旁边经过，我还误认为就是那个乱停乱放那个业主。我上前我就准备。啥子？没事吧？李老板，你没事吧？你咋晓得当时是那个样子呢？我当时就是毽子出的拳。好了，毛，赶快去巡逻。等一下，嘿，照你这样说的话，那当时袭击我的人就是你？不是。毛儿，我只能帮到你这儿了。哎，没对哦，那你那个熊猫眼明明是他给打的嘛？
我在打他之前，他就已经是熊猫眼了。哎，嘿，你跟我说，你为啥子要袭击我？我还正想问你耶，你不这个样子，我就会这个样子打你啊！我那个样子是跟你经理。你是个人像经理。哎，李老板，我已经证明哈，我们保安队经理确实是这样子经理。猫儿，我给李老板示范一下。好，稍息，立正，进来。真是这样子的。哦，你们这个经理嘛，也该改一下了嘛，搞得就跟给人家一坨子一样。哦，改，一定改，一定改。你看，李老板，这说来说去，他是个误会，是吧？到时候改进一下啊。好，你大人不计小人啊，误会。好，让你休息。好，那你们，我先走了。好，谢谢。哎，李老板，慢走，李老板。高天亮，哎，你就这样给我保证的啊？总经理，你刚才都说了的，这是一场误会。误会啊？你脑壳是不是有问题哦？啊，我说给业主听的话，你也相信吗？我问你，消防通道是不是又被占用了？是不是？是。乱停乱放的业主，拔起跑了没逮到，是不是？是。我们的保安还误伤了无辜业主，是不是？是。就这其中任何一个要传出去，我们这盘评心都评不上。啊，我们去给业主解释，不好意思，这是场误会啊！啊，那你说咋办呢？扣1个月奖金。啊？哎，周经理，看在他是初来乍到的份上，这次就放他一马算了，要得不？放他一马？啊。我扣你，我放他一马。啊！周经理。哥，对不起哈，又给你闯祸了，害得你被扣了奖金。哎，哥，你回去咋子跟嫂子说呢？哎呀，放心，哥有办法。哎，老婆，我回来了哈。高天亮，哎，你回来啦？哼，我没记错的话，今天应该是你发工资的日子，嘎？就看你记性真好哦。转过来噻。哎，为啥子男人发了工资就要交给女人呢？是噻，为了避免转让，放到我这儿安全些。那女人有了钱就不出去浪嗦？哼，女人出去浪还需要用钱吗？那倒也是哈。少做这些，转过来哈。走。哎，高天亮，你咋个才转个111呢？哎呀，不要慌嘛，这个上交工资，它不是要有仪式感了？你接着往下看噻。一心222两全其美，3生有幸，4季发财，5福临门，6大顺，7七星高照，8方来财，9长长久久，1生520。我也爱你。哎，老婆，你看我今天上交这个工资是不是很有仪式感？将就。那你慢慢说，我继续找去了哈。哎，等一下，数目不对哟，咋个我觉得这加起来一下才6829呢？还有1000多块钱呢？你平时都是一个数嘛，咋个今天算得这么快哦？说这头，说清楚。我刚才不是说了吗？这个上交工资它要有仪式感嘛，每一笔转账它都是有含义的。哎，多1块钱，少1块钱，它都不能表达我的心意。那抢这个私房钱就能表达你的心意哦。哎，老婆，我发誓哈，我绝对没藏私房钱。那钱到哪儿去了嘛？你看现在猫儿它都搬到集体宿舍去住去了，哎，我不得给它买点啥子床单啊、床套啊、牙膏、牙刷这些，我是他哥的嘛，你说这些事情该不该我做啊？再说了，我早点把猫儿弄出去嘛，我们要为好过儿时间嘛，是不是？哦，嫂子。高天亮，你不说那个猫儿到
到那个集体宿舍去住了的嘛？我也不晓得嘛。宝儿，你咋又回来了喂？我被他们几个撵出来了。啥子？那几个瞎子还起身说，你放心，明天我绝对好好生的教训他们，不让你受委屈。不是，今晚我今晚上，你还受委屈啊？回去跟他们住一起啊。哎哥，你不可能不管我噻，你是老大的嘛。哥，好，进去。谢谢哥。你们几个欺负人家猫儿啥子啊？不晓得是哪个造的了吗？我平时咋个教育你们？都搞忘了嗦？不是高队长，我们没有欺负他呀。没有呀，没欺负他，都把人家赶出集体宿舍了，还没欺负他？我给你听个东西，来，你听啊，你听，来，你昨晚上跑到猪圈去睡的啊？你再仔细听啊。不是猪圈，是动物园大象的声音。错，是打扑汗的声音是。汪文打扑汗的声音。哎，吓死了他那个扑汗呀！哎，兄弟哈，哎呀，刚才我是给你们做了一个头部的按摩，这个是目前最流行的一种按摩方式，第一式叫做猛虎下山，敲打的这个力度如何？还可以哇？哎，这个敲打了之后，是不是感觉到神清气爽啊？哎，对了，我来给你们两个看一下，像你们不是肩膀痛吗？来，我按。好了，理解，明白。高队长，你不晓得啊，那个猫儿那个扑汗声音真的是太大了，就跟拉风一样开火车两个呀，我们几个完全是没法睡觉啊。你想，我要是睡不好，那个第二天上班是不是专壳打碎的？哎，给哪个丢人？还不是给你高队长丢人了？哎，就是，想个办法嘛。把它放在集体宿舍，大不了丢人嘛。我要是带回去，那是丢命的啊！你们嫂子都笑到最后通牒了。兄弟们，我对你们没得话说吧？平时我都没找你们给我办过事吧？今天你们能不能给我帮个忙呢？我不管哈。刚才你们已经点头就表示同意了。哎，对了，钟经理找我有事，我先找他去。高队长。哎，大宝，今晚咋睡哦？我有好办法，啥办法嘛？来听啊，10年就睡得着了。发那么大的胖哎！发现了。哎，咋整忙噻？哎，我有办法。哎，不得行喽！拉呀拉的，这个是扑汗声音还声掉了，更难听了，咋整哦？越来越难听了。哎，我有办法了。咋整了？咋整了？
幸好他们都睡着了。太丑了！哎呀，天啊！你撇太丑了吧！哎呀，哪里有好丑啊？有点丑。哥，你咋不走了呢？我是在欣赏一下小区的绿化。那哥，我干脆还是在外头去找地方住嘛。咋可能呢？有哥一口饭吃，就必须有你一碗粥喝；有哥一片瓦遮，就必须有你一床铺盖睡。那万一你都没得娃了呢？哎呀，这全是水泥房，哪里来的娃嘛？走。我跟你说，你们哥哥在家里头家庭地位那是相当的高。娃儿，说是不是啊？是。哎，哥，那个衣服咋弄面熟呢？我的衣服都嘛。当然嘛。哥，嫂子连我的衣服都给我丢出来了，要不我就……你咋去说你嫂子的坏话呀？你嫂子是那么不讲情面的人吗？哎，说不定她有可能在打扫卫生呢。走。哦。哎，娘娘，连我的衣服都丢出来了，你嫂子肯定是在打扫卫生噻。走，我们去帮忙。哥，你觉得会不会还有另外一种可能呢？啥子可能了？就是嫂子连你一起演出来了。咋个会呢？走。宝儿，要不然你先在外头等我一下，啊，我进去看一下。嘿，等一下啊。吴小员，你在搞啥名堂？你打扫一个卫生，你那么不小心，把我和猫的衣服都到处甩，啊？打扫卫生嘛，也用不着那么夸张嘛。老婆，你刚才都没在这儿对吧？啥子哦，高天亮，耍长了嗦，敢直呼老娘的大名！啊？我直呼了吗？哎呀，我说老婆，你肯定听漏了几个字。我是呼的，我亲爱的老婆大人吴萱萱。少给我来这套！哼，高天亮，我已经忍你很久了，你晓不晓得哦？哦哟，天都黑大包大揽替人出头，亲戚面前从来不说个不字，兄弟面前还要充老大。你也不想一下，你一个小小的保安队长，一个月就挣这么滴点儿钱，个人包包都穷得叮当响，你个人的稀饭都还没吹冷，你算老几哟？我妈就生了我一个，你说我算老几？哦，高天亮，你嘴巴还嚼得很咯，哼！还有那个莽娃儿，净账笨，老婆少点学，就他在保安队那滴点事情，都已经传到我耳朵头来了。哦哟，你还给他兜到，你是网鱼的嗦，好大个网点儿哦！哎，你咋个能这样子说人家呢？哼，我这个样子说他已经够客气的了，在我们屋头白吃白喝白住，到最后咋子？还你给他擦屁股？几十岁的人了，硬是以为自己是200斤的巨婴嘎！哎，不行，你过分了哈！啥子？想造反了嗦？不是，我是想提醒下你，你是我们家的一家之主，这个说话要注意分寸。你干的那些事情注意分寸没嘛？你去赚钱要还没嘛？你惹的那些事情都还没嘛？你做的那些好事，人家记得到你不嘛？都是亲戚，我帮他们又不图啥子回报。口迷口眼的，点儿都不大气。你说啥子？你硬是铁了心的要维护他哦？要得，好，我成全你们2个。高天亮，看我嘴型，滚！啊，老婆，我晓得，我错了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，原谅我嘛。你哪儿错了嘛？
我也不晓得我错在哪儿。对的，你想清楚了再跟我两个说。滚，马上给我滚！哎，老婆，哎呀，哎，老婆，哎，老子滚！你就算要赶我出门嘛，你还是让我拿2样东西嘛。过错方净身出户。我就只拿2样，拿一把扫把，拿一个水杯。你拿这些干啥子？你让我睡大街嘛，总要拿扫把扫一下卫生噻。拿水杯呢？口渴了给人家讨杯水喝，你总要拿个杯子去嘛，讲一下卫生嘛。哎，去。拿到了噻。拿了。滚！哎呀！哥，没得事嘛？没得事。我都说了，我这个宁波微博只练到7成我的，你啥子非要试探我？哥，错了。啥子错了？宁波尾部是别个逍遥配的武功，现在我们都入了丐帮了。啊，丐帮啊？你放心，即便是入了丐帮，我们都可以逍遥2天。啥子？看到没有？厉害了，我的哥！我跟你说，这都是长期斗争的经验。好儿，等你2天讨媳妇儿的时候，哥有的是经验传授给你。哥，即便我们有那些钱，我感觉都撑不到几天。我们那一仗打的是持久战喽。你放心，过了今晚上就好了。明天3儿把钱还回来，哎，我们就不愁吃穿了噻。我在被赶出去的时候都已经想好了。那个，其实我跟你嫂子吵架，那是我故意给她吵的，要不然咋个增进了这种逍遥的时光啊？嘎。哥，还是你有头脑。我替你吵的。走。